大家好，我是靖宇，今天继续来聊一聊法兰佐耳压平衡技术。很多同学搞不清楚舌根顶软腭的原理，好，我来给大家通俗的捋一捋。我们在捏住鼻子、关闭声门后，舌根向软腭一下一下的挤压，其实就是把喉咙和舌根上面空间的空气挤压到你的鼻子。鼻子是捏住的，声门是关闭的，那么这时候气体就会到达我们的中耳，这时你就会感觉到耳朵有砰砰的声音，这就说明做通了。其实我们在平时是很少用到舌根肌肉的，舌根和喉咙力量比较弱，就很难做通。哎呀，说起来这个技术其实也不是很难，摸索的过程才是最有趣的。在初始阶段，我就摸索出了学猪叫大法和打呼噜大法。只要你会学猪叫和打呼噜，那就很容易感受到舌根顶软腭把空气挤入耳咽管到达中耳是个什么感觉。那么这个阶段还并未完全学会。哎呀，我这歪门邪道的还有什么小青蛙？哎呀，不说了，反正就是很好玩。来找我一起探索你的身体，开启不一样的体验。我们水里见。